廖总，小生系沙田大围海伦梁书斋嘅门生马郎玩。Thomas， 花名叫一碌七头，行年十七，喺泰国博西哥神父嘅床下底，挞到呢段成十六分钟嘅声带。廖总，你睇下值得乜嘢价钱？屌那妈，你啲声简灿真系冇捻用嘅。老子廖威廉系嚟自强国省城河南嘅大款。屌能扣你老母个臭花蟹鸭，呢段系中华民国六十一年八月嘅卡式声带，系香港众新星剧团嗰出得五幕大袍大甲威武合二广府大戏清风碧血铸情仇。呢段净得林家声做嘅陶子俊，返去屌七想改嫁嘅老母任冰儿，梁醒波做嘅奸雄贺仁雄，拉靓翅白做嘅爪牙大民工，老子最多肯出一盘水人仔拉你买。子俊，你知唔知阿妈几咁挂住你？我今晚再与你相逢，都不知是悲是喜咯。唯愿一句，儿苦命时娘更苦。你行开！你唔好叫我，我唔系你个仔。我陶家无子失德夫人，我子俊亦无一重婚之母。乜你唔记得啦咩？你曾经话过把母子亲情斩断，此世又何必再把儿夫啊？我重婚，我失志，你真系闹得好，你闹得啱。你闹啦，你越闹我就越见开心。啊？你越闹我，显见你做人就系有骨气。你都冇咗廉耻啦你！子俊，难得你尚有人伦天性，我恨母子之情。如果唔系嘅，点会今夜回家见母呢？你估错晒啦！我此来并不是为了母子之情。也不是为了人伦天性，乃是为了物归原主啊！这个葫芦你认不认得啊？刻有清风堂三个字的。你不用炸帝，你一定认得的。我只尽如非命大，所以被你阴谋毒杀，命丧风高啦！睇下啦，见唔见啊？我真系触目暗边心，何堪此情无？虽知苦毒犹不世亲意，难道我比虎狼还凶暴咩？不欲嘅亲情虽暂断。你改嫁是淫嚣，杀儿就无后顾，铁证难狡辩，纯涉枉虚劳啊！我本正系光明，此生我向天地告，母子嘅亲情仍未别，你千望冤枉无辜。我冇冤枉你，你还是立受啊计谋功，这刀杀人真凶暴。心啊如蛇蝎，狡猾如野狐。今日堂啊终未敢扬刀斧，竟太显自豪。加害今将毒牙斩，招恶龙。有此铁拉正如山，又岂是彭雅空？猎马走啊！
仇不报枉为人，望娘快把真情讲。此信送往天山，为恨武林盟主中万恨。
主持正义，他哋可以为你报仇雪恨。乖仔呀，你要听为娘。去了之后你会有危险的啦。何贼不久便回，你速速去吧。何贼约来这屋，我正要走。你冇，你往嗰度走啦。我要我走，走啦。我唔揾佢。我唔揾佢。闩咗门啦。小辈人生年大后，你纵然牺牲，你于事无补啫。我要何贼嘅势不两立。主人咧，童子俊上门找晦气，等我送个录音草啊！